站住！你自己不就是个大淫贼吗？严格的说，我也是贼，不过不是淫贼。你可以把我当做一个偷腥的贼。我不管你是什么贼，请你以后不要在我面前耍花样，那只会使我更讨厌你。秋香姐，当你发现你冤枉我的时候，一定会很伤心、很后悔，这又何苦呢？还是快跟我走吧。少来了。